8月10日，岳云鹏被网友偶遇在澡堂里给人捏脚，一系列视频也随之曝光。视频中的小岳岳和杜海涛一起为一个阿姨服务着，虽说画面里有俩人，但海涛貌似完全搭不上手，究其原因还是岳云鹏太专业，不仅手法娴熟，嘴里还吆喝起了按摩师的套路话术。你可别说，这架势真是能以假乱真呢，被按摩的阿姨都被捏乐呵了，笑着和两人聊起天来。行，享受。哎，现在享受阿姨，整个东北都是咱们的。网友们纷纷评论，称小岳岳化身按摩师完全没有违和感，而其乐融融的氛围也让不少人期待，这究竟是在录制一档怎样的节目？岳云鹏有着许多明星身上所没有的市井气，这也让他常常在综艺节目里体验人间百态，尝试各种各样的工作，还被自家粉丝吐槽一直在打工。不过范范觉得技多不压身，多学门手艺总没坏处嘛。那么对此大家怎么看呢？没有那种低级的东西，很少有低级的东西，我靠我的幽默，来让你们开心。